Hello， 我是阿怪，今天要介绍《伊甸启示录》。《伊甸启示录》是一款拥有深度剧情的科幻 3D 回合制手机游戏。故事发生于一个被称作罗迪尼亚的近未来大陆，人类因为特殊物质新物的发现，迎来了科技的飞跃，也孕育了毁灭系的争端的种子。伴随着贪婪而生的世界战争，最终 90% 的人类随之灭亡，而玩家将扮演主人翁，与众多的伙伴们重建过去的文明未来。游戏的玩法采用是回合制方式，一场最多可以安排3位角色上场。游戏的右下方会有回合时可以使用的卡牌，依照上场人数可以使用卡牌的数量，也会依照卡牌的顺序去做释放。相同指令的卡牌相邻时就会自动合璧成为高级卡牌，两张等级1的卡牌就可以合成2级，而两张2级的卡牌就可以合成最高级的3级卡牌。而在2级与3级的卡牌当中，除了攻击能力比较强之外，也会有动画去展现攻击的方式。而在进入战斗中，会依照本身的战力值来安排先攻守的顺序，这点还算蛮特别的。而当受到攻击时，或是移动卡牌的时候，就会累积能量值。当能量值满了之后，就会出现核心指令的攻击卡牌，使用之后就可以使用每个主角的必杀技攻击了。游戏在故事的叙述上也蛮有水准的，除了人物的画面采用现今最流行的卡通渲染技术，在动画上面也不会输很多的大作。整体来说，算是一部蛮不错的手机游戏。目前游戏还在测试当中，那我们看一下游戏的画面吧。好了，我们要开始。我们今天玩这款游戏叫做《伊甸启示录》，它是一款深度剧情的科幻3D 回合制手机游戏。不过我觉得它的故事背景做得还不错，就有点未来科技的感觉。我先把声音关小一点。好，已经开始了。好，我们先看一下哦。目前算是介绍，下面的话是什么拥有的人物吗？怎么躲？哦，不是拥有的能力，然后可以选择攻击，有点像卡牌类型吧。好，我们先依照他的方式去做。现在游戏画质越做越好，而且我自己是比较喜欢，而且比较满意，就是现在这种类型的画质啊，就算是卡通的渲染技术这种感觉。大家可以看到这个使用技能这个画面，这应该算动画了吧，动画等级了。哦，不可以。哎，等一下变马怎么回事？这时候应该砍人吧，怎么会砍那个剑？不过如此，好坏呀、啊。甘いな。リベラドスの力はこんなものじゃないよ。什么感觉？突然以为我自己在看动画。等一下，上面那还是什么机器人吗？太扯了啦！但脸长得很丑。OK， 我们现在要合成的什么？点选这个。再点选其他合成的吗？一加二加一加二等于三哦，那这个是一，没有加成功，干嘛乱来？而且我完全不懂，就是，哎，还加追击耶！上一次看到追击是天地劫。又进入动画了。啊，至少游戏做的画质非常好，就可以多看一点没关系。好了，算了，算过完刚刚简简单单的一个
算是前导片吗？但有点那种半动画又半文字嘛，这样的叙事方式。这是在十天之前。这次就是刚刚我们那几个人呢。哇，现在的画质真的越来越好了。死運送課の奴らはもう暇なや犠牲者が出たらまったくお前らの長よくは好啦跳過吧我刚刚把那段跳过了哦，一加一等于二哦，所以有三种攻击方式：攻击、增益、减益、治疗。攻击指令有三种 ，OK。先选择这个，我不，这是攻击。主角就是属于攻击类型的人物。那所以像很多人其他就是什么辅助啊，哇，攻击有四种类型。然后移动就可以组合，果然就是这种类型的移动。变三了，然后我们直接使用啊！移动会靠回合数，移动加会靠回合数哎，那我拿来攻击不是好？啊，这个是技能，那刚刚还有一个技能呢？我们刚刚有一个新的卡牌，而且还会增加追击，划算。能量满了，对不对？终极技能了，核心指令啊！我要用这招，要先集满自己的能量，然后还要抽到卡牌才可以用。好了，很帅欸。舍身推开。我心配するな。エリー、この通信。私の可愛い無人機に任せた。隊長。所以我们是一个队伍的吗？我们叫做安防部。知らないかもしれない。だからみんなでも。どうして？僕。不过在这个剧情故事当中啊 ,90% 的人类都已经灭亡了。所以我们算是仅存的那 10% 的人。蛮酷的。其实就是一个动画的一个背景故事啊。啊，看到32区就记得有一部动漫好像叫什么58区吗？是这个吗？我名字会搞记错。但是就是那个，这就是我们刚刚得到的那个人物。现在在讲刚十天前而已啊，蛮帅的啦。好了，我们得到新的人物了。一之二应该是要把安装上去吧，才两个而已。哇，那这样两个人这样子玩法就比较累耶。能力不是力能淬变，还有这个叫什么塑形哦，有够难念的。他一定要用卡片，他不能就是不用卡片。还有我方先手这件事情，
为什么他可以两回的攻击啊？三次哦，三张卡牌哦，三张卡牌，长按哦，他这可以看，为什么用这个之后前面两个就会结合？有没有？干，他不让用这个。所以两个人就可以用两个攻击吗？两个卡牌攻击吗？主角眼睛太柔了啦。很可惜，就是动画，他这人已经用卡通渲染技术去做了，动画可以应该要多一点。不过因为是测试，所以不是最终版，所以有可能他比较少一点，减少比较多这些资料，因为还没做出来。先以玩法，通常都是玩法先呐、啊，然后后面才会开始做配音，然后动画，然后最后就宣传片，然后叭叭叭。游戏玩法先出来，不然呢，大家觉得游戏玩法很无聊，他们就不用再继续制作了，就停掉就好了。跳过。耶、yeah, ，我们得到三个人了。可我想安排另外一个妹子。哇，后不就是那个妹子？好。掉掉的先手，这是什么东东？这个是自动吗？画面它可惜不让我移动，有点可惜。好，这次我们由我们自己来战斗，对不对？那我们就随便选。随便选啊。靠，他可以打三次耶，因为我们有三个人啊。唉，有点浪费了。太久了啦，让我看一下我这功能。这个看一下。这我刚刚用过，那我就试试看这个。好吧，随便用。所以大绝招也很难用得到，然后后补我也没用到。